个别老人、小孩、外国人、港澳台侨同胞等无法通过手机申领海南健康码，但实际情况符合条件的自留旅客，可拨打当地的这个自留旅客的24小时热线值班电话进行咨询解决，或按照海南省关于自留旅客离岛返程有关事宜的公告中离权条件要求自行打印核酸纸质证明，并在离权口岸签署诚信承诺书，各机场、火车站、港口等口岸执行线下查验相关纸质证明后可放行。